海鲜，一个冰淇4个冰淇淋嘛。3个海鲜。对，3个海鲜，OK。如果等下然后对3个蘑真的很不菇，舒服，我就关台。然后再4个冰我先跟你淇淋。们说一对下。好的，这样770。这边又犯了。好，那你开单给我吧。好嘞，稍后一下哦。好，谢谢。3个火腿蘑菇，然后声音有3个不点小，脆海鲜，因为我和4个刚刚离小脆冰淇淋。麦很远。我是说，如果等一下我很不舒服的话，我就会直接关台。阿俊，我是说冰淇淋的部分。阿牛，我觉得你先讲吧，你再自己跟 Nora 单独讲吧，不然我们这样一直拖着也不是办法。好。行，我知道了。然后就由无线电讲了。不要，他就在跟人家那个跟BI 在那边讲。好，那我们等阿俊他们好了，他们好了我就讲。对啊，不然你一直在那边拖来拖去不太好。毕竟我们已经先开店了。如果以后要讲事情，就开店前再讲，开店前就讲。然后因为开店前那时候人都还没到啊。好。如果开店后人都到了。我是建议啦，我没有说你这样做不好。然后车辆改装情况。我知道，没有意思。有没有说什么排气筒啊、尾翼啊、什么引擎啊？又可以过2天会出院。反正他们要去了。好，我看一下。总会有凤梨，天哪！4个人种颜色，黑人对吧？我先拿走。我想想还有什么？我想想还有什么？他们是箱型车呀，还是肌肉车，还是跑车？车。你尽量找一下好吧。我这边能跟你说，就是因为安检隔太久了，可能会没有线索，只能说可能会没有线索，好吧。我这边如果再遇到有子棒的，我会去问一问他们，通过友好的方式问一问他们。你看看是我认识的。你等我找找127这好啦，我觉得漂亮，不是我认识的。行，我知道了，我会帮你。等阿娟做完，看阿牛要不要先讲一些大概。不要，就直接讲，然后他再另外跟 Nora 讲，不然一直这样等干等不是办法。好了，我后续会把这个人问一问，当时什么情况啊？